政府规定这段时间所有人不可以随便出门。疫情封锁期间，夜店老板被迫成为大耳龙跑腿。我给你3天时间，收不到本金，利息也多少给我收回来。怎知误打误撞却当上了送餐员。我现在穿上这件衣服就好像拿到了本命，想要去哪里就去哪里。经过几番磨练，他终于找到了新的人生方向。 Food Delivery 送餐英雄，星期一至五晚8:30 Astro A 星假设 Go。